大家看，这就是我说的以柔克刚。昨天今天我都说了这个例子，现在在这个大商这个商业购物中心终于又看到了，我想讲两句，就是说以柔克刚哈。你看这水，它甭管你是真扎的还是什么硬的尖的刀子扎它，没有用的，因为它是柔的，你扎它一下就掉进去了，就这意思。所以说我说习近平啊，真的是就是这种脾气秉性的人，要不然你看多少人拿他没办法。你说现在曾庆红输了还是习近平输了？曾庆红江泽民选的他，曾庆红向江泽民推荐的他，结果呢现在估计天天江泽民都在骂曾庆红，看你选的那人啊，不给我们办事儿，还想个选个过渡段，还想让谁谁谁薄熙来上去，结果没成吧，结果人家成了，还过渡段，那个徐才厚说5年就让他滚蛋，结果呢他们内定就是5年嘛，顶多5年薄熙来就上来了，过渡段两派打得不行了，温家宝无疑那一派，所以都指望习近平过渡一下，然后再让薄熙来上来，要不然大家都不接纳薄熙来，因为他太傲气了，太不拿这个吴仪、温家宝这种草根阶层上来的领导，他不知道人家前生前世是当大官发大财的命啊，他不知道这个，所以对人家都不礼貌。所以这个时候打得不行了，两派就让习近平来上来了，这就是水呀，以柔克刚，什么针尖儿爆炸在他那儿都没反应，也没炸倒。金融大鳄玩的那些也没压倒他，人家也没下台，他们搞经济政变，金融大鳄蛇村大象就是搞政变嘛，想把它搞掉，这样经济危机网民大闹，可能他就能下台，无能嘛。本来他们打的是这个主意，结果到最后也不行，就是这个以柔克刚啊起作用。好，谢谢大家跟咱分享今天和昨天晚上悟到的，好，再见，接着干活，这里的管理层也接了，这是 Europa Centrum 啊，所以我怎么转到这儿了，现在知道了，那左